一众呢，伫今年年初的时阵，原本要到凤山来设有安全疑虑的这个储能厂，哦，无人站出来，咱、第一个站出来，甲咱地方遮乡亲呢，大家站做伙，做伙甲储能厂呢，甲伊动落来啊。咱凤山地区呢，伫咱的中仑甲五甲区域呀，有一个足大片的一个农业区，这个农业区呢，一直呢阻碍了我们凤山地区的发展，尤其是中仑地区。市政府呢，一直想要用都市计划变更，改变成呢吼商业区，变成住宅区来带动发展。但是呢，中央呢一直动落来，拢无过。咱中央的民意代表唔知影咧创啥，也无咧关心。咱终于今年呢吼，一众伫市议会拍拼，争取到咱这个农业区未来有机会。会当呢变成高雄的小内科哦，现在呢正在进行都市计划变更的进行中，未来佮要上中央，所以侯一中你来中央继续来对这个案，继续来替咱凤山的发展来拍拼，大家讲好唔好？好。过去咱凤山交通的问题，尤其是咱的凤山乡边。拢有高速公路，咱的八八快速道路，塞车塞了十几年，在义众努力的打拼之下，是把这个事情有新闻出来啊，咱的中央的民意代表才终于在选举前，站出来咧关心这件代志，是过去咱的客家音乐，过去无虾米人关心，义众伫市议会，大声的争取，即卖呢，甲咱的客家音乐呢，争取去咱的魏武营国际级的这个艺术中心呢，顶礼拜拄啊表演了了。各位长辈时段，一种呢，一直拢咧替咱凤山呢，才来做拍表。大家看到我的对手，即阵嘛呢，开始咧骑脚踏车，我甲大家报告。一种呢，就足早进前普通时就咧骑脚踏车，就咧骑啦。我每一年，我就拢陪咱凤山遮个国小的囡仔，拢陪因咧骑百几公里呢吼，守护遮个囡仔呢，去到垦丁，完成呢他们毕业的这个活动。是，每一年拢做，无一年缺席的，所以呢。一种呢，普通时就咧做啊，唔是选举前呢吼，甲来骑脚踏车，迄、叫做无心加有心啦、啊。大家讲对唔对啊？对。我甲大家请教一下，大家知影无？我的对手柯迪个李伟，即25冬，伫凤山做虾米代志无？敢那无呢？有虾米政绩无？大家拢想袂到，我唔知影吼。对不对？哈，我甲大家报告哦，哈，大家知影，咱立法院呢，哈，有足济个遮个部门，啊，有足济遮个立法委员，像咧有国防的立法委员，像有农业的立法委员，有财经的立法委员，哈，大家知影无？咱的柯迪格立委是对几种立法委员？大家知不知道？我跟大家报告，是，他叫做。歌道委，歌道的立法委员，歌道的委员是歌道委呢，哈，那个委呢不是尾巴的委，那个委呢是立委的委，下面安尼讲，是，因为呢，拢收割别人的政绩，这个叫做歌道委，挂住我买的立法委员，为什么安尼讲呢？譬如讲，咱的亚金议员，伊是带头伫凤山呢，替咱来争取凤山灯会。十二月份是毋是区公所是毋是咧拍广告啊？是。有一个凤山的灯会，对毋对？对。一个呢，就是咱的亚金议员带头开始替咱来争取的。是吗？许志杰讲，这个是伊的政绩，就丢啊，就甲挂落啊。那大家看到咱的魏武雅，甲咱的曹公俊的整治，过去。大家会记袂？明明就是杨秋新县长的政绩，他也说是他的。
大概挂掉咱的铁路地下化，是，这是二十几年前就在规划的计划，是，伊嘛讲这个是伊的政绩，把它挂落，今摆捷运黄线，嗯，大概有印象无？推动九桃到底拢是陈其迈在做推动的，是。今摆呢，伊嘛讲，人这个嘛讲，这个是伊的政绩，环境啦吼，总共一句话啦，伊所讲的这些政绩呢，大部分呢拢是别人做的，包括呢，今摆选举要到啊，伊要争取这个客家票，他都有讲，伫选举进程，进程呢拢无提出十几年啊，伫选举进程两个月提出呢，吼提出。要修改呢，一个客家基本法修法的提案。讲呢，这个是伊的政绩。各位长辈时代，各位长辈时代，这个有欺骗无啊？这是不是欺骗的行为啊？哈，恁大家会去骗未啊？对。所以呢，各位长辈时代，既然呢吼无心的话，就我少年的中义总替大家来服务，替大家来庆祝，好不好？好。阿家讲到这個，即马选举要摕政绩啊，对，政绩呢好的成绩单摕袂出来，即马摕一个呢看袂到的三井购物中心，恭喜伊的政绩，还自称家己呢叫做啥？叫做啥？三井小金刚啊，哈，是不是？哈，甲各位遮的长辈时代报告，他拄仔的拢是。小欺骗，这个呢，噶是上大的欺骗啦。恁大家知影无？三井集团买来红沙投资，是上早期一开始、嗯、是对开始的。是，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，是从韩国瑜市长的时候开始的。哦，后来在陈其迈的手上，核准。各位长辈时代，大家还记不记得？哈，是对开始。我头先甲大家讲的时阵，大家是不是开始慢慢啊有印象啊？对。哈，韩市长的时候开始，陈其迈的手上，今嘛咧开始进行的。在这个过程里面，有足侪民意代表，过程里面呢有足侪遮的官员，拢有参悟，拢有倒沙缸。啊，伊今嘛一句。三井小金刚就想要把这全部的功劳拢变成伊家己一个人的。各位时代，这个就是郭道伟挂住我尾的立法委员啊。别人呢是挂住我尾，住我尾呢是把张我呢挂起来扎回去。这个呢，许志杰呢，不是挂住我尾，而是规张的拢甲绑起来。一点啊，拢无要留予别人啊。是，那是伊挂住我尾，要分等级有无？这种呢，就是上恶极的一种啊。对，真相只有一种。没错，只有一个。对，一百零九年四月份的时阵，韩国瑜做市长，三井集团呢来拜会韩国瑜，想要呢来高雄来红沙呢投资。当时呢，因为国泰从化区那个时候呢，地主他们有纠纷，所以伊咧时阵呢，因就请市政府呢，甲因帮忙。哦，109年5月的时候，对，韩国瑜非常的重视，就请当时的金发局，出来呢，相关的单位呢，来协助协调。是，但是后壁因为罢免的关系，对，所以呢，村内呢就陈其迈的手。就买手接手落去做，所以这件代志就头到尾，就招商到尾来投资，参科技嘅敢有关系？敢有关系？接下来科技嘅讲，即个呢土地咧协调嘅时阵呢，吼，伊出足大力嘅，这个呢嘛是咧碰风嘅啊，各位长辈是多，国泰从化区30年前呢是稻田，伫要种话的时阵呢，因为台糖甲地方遮的地主呢，咧协调分配的时阵呢，讲袂好势，
但是伫1909年的时阵呢，当时大家会记袂，高雄的房价是咧起飞啊。嗯。再加上三井要来遮投资，要做商场。嗯。所以呢，遐附近的土地的价值呢，会更加的增值。落尾手，双方呢讲好啊和解，到最后就是因为两个公司为了他们的利益的打算，最后做的决定嘛。嗯哼，今嘛，柯弟给讲，这个是伊的功劳。我甲遮的时代甲大家报告，功劳是一定无啦，但是呢，他强行介入要去抢土地，嗯，有什么动机？我是唔知影啦，我唔知影，恁大家知影无？恁若有知影的，会当甲我讲无？吼，甲伊讲的，嘛会使，嘛是会使。各位长辈时代，安尼讲，就大家知影三井的来龙去脉啊呗。知影当初是韩国瑜时代，因就想要来投资啊，那个时候就在做招商了。嗯哼，咱家的长辈时代。我甲大家报告一下，伊讲吼，伊是小金刚，看起来吼，嘛无像高雄小金刚，更不像三井小金刚了啦。我讲这互恁听，知影了以后，伊较像什么小金刚？新潮流小金刚。这讲得好，大家知影无？伊是虾米人的爱将？他是谁的爱将？哈？他是台北的一个大佬的爱将，吴乃仁的爱将，大家知不？他们一起讨论宇宙大霹雳、宇宙大爆炸、宇宙大爆炸，再加上大霹雳、大霹雳。各位长辈时代，您会记袂？我告诉大家，这个派系呢，吼，上厉害。嗯。一想厉害的对，就是他们做什么事情，是你们都抓不到。嗯，大家讲对不对？对。伊做什么代志，你拢抓袂到。嗯，像头拄啊，李娜议员讲的，即阵嘛，网络上面呢，嘛有人咧讨论、咧质疑，许志杰立委办公室，嗯，连续两任的主任都手脚不干净。第一个，每一个月收起啊。2万块，结果呢？法院判刑。嗯。第二个，帮台六的博弈集团是帮因办签证。嗯哼。还给政府打压。嗯哼。政府单位打压，这是报纸报的哦。嗯。各位长辈时段是，就足侪人咧讨论啊，咧讲啊，卡的认领的这个主任的吼，拢有代志。许志杰委员拢无代志，对啊，嘛是怪怪的。各位长辈时代，恁大家去想，嗯，这个派系新潮流，嗯，因上厉害的是啥？我头都有甲恁讲啊，做什么代志呢？恁拢抓袂到，对。既然抓袂到，就给伊落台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下架好唔好？好啊。新潮流，假当假替，嗯，鸡卵疫苗。什么物件拢有我都吃，嗯，明明就是新潮流队，对，他们硬要披上国家队的上衣，是外衣，对，在外口到处做坏事，没错，像这种恶极的派系，咱每年用咱的选票，让因回去自己吃自己，好不好？好，在这边再跟大家讲。恶一个敢唔拉呢？俩，英雄可恶的，上厉害的是啥？就是他们选举不择手段，对，扭曲是非，硬要抹黑。对，各位时代，大家拢知影，伊总是客家子弟，是，很多乡属嘛有讲到，嗯，过去伊总伫高雄市市议会的时阵，我很努力在维护我们客家的权益。是，不管是质询，不管是提案、会刊，一众呢加起来呢都有几十次。
但是呢，即马选举啊，新潮流呢派一个有客家血统的议员来打义众，讲义众的提案，客家的提案只有两个提案尔。他到义乡署嘛讲，时代恁大家足侪有咧关心市政嘛，知影。咱议员伫市议会，足侪工课就是直接甲市长来争取，直接甲市议会市长伫议事厅甲伊质询。来争取，来讨论。所以咱足侪工课吼，就是直接就甲市长、甲咱个官员伫市议会讨论、质询，来争取。啊，义众呢也很成功的争取了很多我们客家人的权益。所以刚我需要个提案，还需不需要再提案啊？哈，就不需要再提案了嘛。回头回来，看到许志杰立委。普通时呢，不怎么关心客家事。即马呢，选举要到啊，选举进行两个月，佮提出呢客家基本法要修法。各位长辈时代，这个是不是骗票啊？对。这是不是骗票啊？这不是骗票，这个叫做啥？有我过啥？我挂掉我袂。这不是挂掉我袂。这个无挂，这个就是用骗的。各位中辈时代，这个敢不是上恶一个？上恶一个是今嘛呢？伊家用客家人来打客家人，最不应该的就是用客家人来打客家人，最不应该的呢，就是呢让客家人。来破坏客家人的和谐，让客家人分裂。各位中辈时代，客家人大家很团结，大家呢就勾引耶。如果为了选举用客家人来打客家人，这么恶劣的手段，我在这边呢严重的谴责，也呼吁我们所有的客家的好朋友。请大家坚定，安能会团结，我们不要被分化，我们也不要被分裂。对，平常不做事，到了选举才开始临时抱佛脚，学讲客家话，学唱客家歌。各位父老乡亲，安能客家有暗号偏魔？客家人有没有这么好骗啊？没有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伽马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夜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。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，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维生素 C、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七大保证，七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